我们再来看看，包括美中到底谁现在比较沉得住气呢？我们先来看看川普啊，他不是跟这个南韩的总统见了面吗？在见面的时候呢，他还提他跟李在明见面的时候又提到说，今年可能或者是不久之后我会访问中国，他念兹在兹的还是中国。可是中国外交部的发言人郭家坤他的说法就很轻描淡写没有正面回应，就是说我们两国元首啊会保持密切交往沟通啊，讲了等于没讲所以看起来川普是很想要跟习近平见面。那见面的话川普想要干嘛嘞？看起来贸易还是重中之重现在中国贸易代表他叫李成钢即将前往华府磋商。聚焦的是大豆啊，还有晶片这些议题，当然这些都是我们过去媒体讨论很久的议题。那这个美国希望中国多买一些大豆那所以像这样的讯息出来要谈判的讯息出来之后呢，昨天晚上波罗的海干货船综合指数叫做 BDI 回升了回升到2041点，上涨了97点市场一片看好算是一个庆祝行情。那另外我们看到呢，关税战打到现在，中国大陆对美国的能源进口接近零脱钩恐怕会变成长期的趋势。因为从3月以来呢，我们看到中国就完全没有从美国进口液化天然气，也就是 LNG。从6月份开始呢，也没有从美国进口石油所以你看像是炼钢用的煤啊，这些煤炭消费量也从1月的135万吨很快的雪崩降到5月份以来每个月少于1吨，它很快就收了就不买了。那现在呢，这个川普对中国大陆的态度到底是什么？会放软吗？包括你看到天幕这个是拼多多啦我们台湾翻成拼多多要恢复中国直送商品了。过去我们看到呢这个川普其实对于小包裹有一些豁免，可是他礼拜5开始撤全球小包裹的关税豁免，所以其实他的做法也是有硬有软啦因为你这个小包裹的关税豁免，如果说关税一加上去，其实就变贵了。可是对很多消费者来说，也许他这样买进来还是比他在市场上买便宜所以这个美国消费者自己都会再去这个衡量。不过这件事情呢，引发美国一些学界的反弹我们看到川普现在呢政策又改了，他允许60万中国学生到美国去。所以你看到美国的保守派主持人就很生气他就直接说那你这个不是说美国优先吗？那你现在又让中国大陆这么大批的留学生过来，这符合美国优先吗？那我们看到保守派的网红也把这个比喻说是共产党间谍，他说你要把共产党间谍放进来吗？那卢特尼克他就缓颊了，他说没有办法，因为我们需要什么？需要钱如果没有这些学生，美国会将近15%的基层大学也要倒闭了你封杀中国大陆的留学生，那是一笔很大的来源那怎么行呢？那我们再来看看印度跟美国的关系自从川普上任之后，两国的关系就陷入紧张我们看到川普这是德国的媒体说，川普有4次邀请这个莫迪通话，可是莫迪很生气，全数拒绝。他当然会生气因为印度拿到了美国50%的关税耶，他们的纺织各种的产业现在很惨所以呢，底下的官员也讲说，已经不抱缓解的希望了，现在就杠上了嘛，硬杠了嘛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美印关系从川普回国之后急坠所以莫迪现在是不是要拥抱中国大陆了？因为他月底有一个上合会嘛，他要去中国，那会有一个反川大联盟的峰会吗？媒体是这样冠上这样子的一个名称事实上呢，是这个上合会在下个礼拜登场，包括习近平、包括普京、包括莫迪，还有20多位世界领袖都会同台所以有人认为这是川普，他向川普示威的一个大平台。川普很多次在过去一直在强调说他要去中国大陆，然后大陆都没有邀请嘛。后来有一次，川普跟习近平通了电话以后，习近平邀请了，说那就你有空的时候就到中国来走一走那川普很高兴，他接受了，他也邀请习近平到美国去访问，那彼此之间谈得不错。接着没有多久又变了因为当川普又被美国的媒体记者问到说，你一直想去中国？他说我没有是他邀请我的
是大陆邀请的，不然我才没有想要去的啊。那去的话也要搞定协议嘛，如果没有把协议搞好的话，我为什么要去？好像态度又拉高了，就是说你看是他邀请我去的。好，那大陆从以前到现在都没有回应，也都没有理他。川普就这样又过了几个礼拜以后又耐不住了，怎么大陆都不吭一声呢？他又自己在跟李在明讲话的时候接受记者访问，他自己就主动说了，说我要不就是今年的年底，要不就是明年的年初，我要去大陆访问。然后李在明就说，我们一起去也很好嘛，因为李在明也想去大陆访问。他说，那你就搭我的便机去好了，不是便车，是便机啊，搭我的便机去好了。可是问题是谈到这个地步咯，也就是说他已经放出很明确的讯息，就是希望今年的年底最晚明年初能够到美国去，到大陆去，因为他已经就任，如果满1年都还没有去过大陆，那他任期只要2年多，那他的压力就越来越大了嘛。可是问题是，当媒体又问到中国大陆的代表那个外交部的时候，大陆外交部的回答很简单，就是不能说一套做一套，不能变来变去，不能像拜登一样用骗的。第一个你不能够学拜登用骗的；第二个你不能够言而无信；第三个你不能翻来覆去。然后最后一个就是我们是讲的是元首引领，就是元首讲定了就底下都要定。那这个我觉得有人说那个中国大陆打太极拳，其实不是，他是在告诉川普要来就要来真的，不要来假的，不要来了以后又变，因为中国大陆的领导人没有时间没有精神跟你这样耗，因为这个是虚耗故事嘛，没有意思，而且呢对你的领导威信也有影响。举个例子来讲，川普不是说很欢迎中国大陆的留学生来到美国60万，其实大陆没有，每一年维持在美国的留学生里面没有超过60万，每一年含大学部跟研究所、硕士班、博士班，最多高峰的时候就37万，现在大概在27万7左右，少了10万左右嘛。那这27万7里面有44%是研究生，所以56%是本科生，也就是说研究生不到一半，本科生占蛮大半的啊。那对研究生来讲，尤其是以理工科的学生为主的话，那这个对美国的大学他们的科学研究就很重要了。没有这些中国大陆的理工科的研究生，或是生命科学研究生，美国的基本的大学的教授他们会很痛苦。其实台湾也一样嘛，台湾的工科的学生的老师都带主要的主力都是他的研究生来帮他做研究嘛，因为不然的话这个老师忙得不得了，怎么办？所以我个人觉得，更何况研究这个留学生可以带动你的大学避免你倒，第二个让你的社区就业机会增大。那对于川普来讲，现在又后悔了。可是中国大陆在问一个问题，你既然要求欢迎中国的留学生，为什么在海关对大陆的留学生不友善？刁难嘛。对，来，彬哥，我觉得川普当然是一直很想把中国大陆搞定，但是就跟他搞不定普丁一样，我觉得他也搞不定中国大陆，因为关键的就在这个地方，因为中国大陆跟其他国家不一样，它经济上它已经分散了市场，它对你没有那么高的依赖程度。反过来，美国对它的稀土、对它的磁铁依赖非常高，所以川普前2天不是又放了狠话吗？说中国大陆如果再不卖我稀土的话，你会遭遇到我非常强力的报复，可能是毁灭性的报复。然后说他手上还有很多筹码、很多武器。那我想，很多人都想看，那你为什么不拿出来？就把你的武器拿出来，让大家看看，一枪毙命啊！让中国大陆再见啊！让他跪下来跟你求饶。可是看起来，这个武器一直都是只闻楼梯响，不见人下来。他到底筹码在哪里？我觉得川普一直这样放话的结果是让他整个被看穿。普丁已经完全看穿他了，我觉得习近平大概也差不多看穿他。所以川普老是这样子嘘声恫吓，我认为收不到什么效果。反而是他一直这样反反复复之后，反而会让不只是大陆对他越来越没信心，可能只好看你实际做了之后，我才能够再看双方是不是能进一步谈。甚至连世界其他国家，我都认为，慢慢的，如果看到川普一直这样东变西变，一变再变，对他也会开始信心全失，然后到最后被迫
可能要减少跟美国之间那么经贸往来，因为不知道你这个人到底要变成什么样子。那至于说，川普现在突然又发出一个我们要让60万中国学生进来，其实我都在怀疑一件事，就是你让60万学生进去，那你有没有限制他的学科呢？因为从拜登时期就已经开始在讲了，就是一些理工啊相关科系以后是不欢迎中国大陆学生来学的。那如果是这样的话，中国大陆的学生除了现在还在美国念到一半的这些人，未来还有多少中国大陆学生会去？因为如果你是想要学理工相关的人，可能你就不会选择美国，因为他已经摆明不让你去。那如果是人文科学相关的话，你还要担心一个风险，因为美国这个国家一变再变，难道你要冒一个我今天来念书之后，1年之后、2年之后政策改变，我就要被赶回去？那我怎么办？我之前花了心血、金钱全部都白费。所以我觉得他开这些保守派的这些议员呢，也不用这么担心。我认为未来中国大陆会去美国的恐怕会越来越少，因为有实际的这种，不管是安全上也好，或是他能够学到什么，对他来讲投资报酬高不高，这些东西都是在他们考量范围之内。我认为去的人恐怕根本就不可能会这么多，反而会逐年递减。那至于印度当然莫迪也是很会耍脾气的啊，你现在不接电话，不接电话那又如何呢？不接电话，那就是川普就跟你课征50%关税，而且请注意哦，川普课征50%关税是看他高兴征什么东西就征什么，也就是因为我们现在也都知道 iPhone 这些东西现在都在印度做嘛，所以他 iPhone 这些美国人自己要的东西，他可能就免税。对啊，因为川普就是这样嘛，他反正对我不利的东西，我当然不会干嘛。那对印度来讲的话，他就有没有力量去跟美国持续抗衡下去？他当然想得很美，就是那我们卖不去美国，我们就把它卖到世界上其他地方。那我就想请问，就跟台湾在搞新南向一样，新南向我们一直都在搞，可是为什么我们老是搞不起来？因为其他国家对我们的需求度没这么大。那同样的，你过去如果能够卖到其他国家，你以为印度商人很笨吗？他不会卖吗？对啊，那所以你以为想卖到别的地方去就可以卖吗？我想恐怕不是莫迪想的这么简单的事。好，我们再请教将军。这个小包裹，这个征税的事情哈，一定是一个笑话。为什么？因为美国以前就干过这种事啊。他那时候是多少钱？是400块以下免税，400块以上他就要收费哈。那很多美国来讲，我们知道有一些中低收入户，他利用这个管道，他就可以买到就是说比较这个平价的一些商品哈。但是问题说这太多了，你知道吧？就每天400万个包裹，变成说是海关人员就忙翻了，根本就处理不来。后来他才将它提升到800块，800块以下是免税，800块以上才征税。我跟你讲，那你现在全部取消，那是不是就这个一页又回到解放前啊？大家又开始要找一大堆海关的人来处理这些包裹征税的事情。所以我不认为这个事情，川普来讲的话，他这个等于说一个脑门热这样决定，那现实上面所要面临的困难，所要面临的问题，他解决不了的话，我觉得这个小额的这个包裹要开征关税的事情，可能坚持不了多久。那我们讲印度这真的很好笑。莫迪现在不接电话，你知道川普干什么事吗？川普说：“你敢不接我电话，我就跟你讲，你那5架飞机不是被打下5架，你被打下7架那你看看这个，你知道你不要小看这个川普来讲的话，其实莫迪心里头最恨的就是人家讲他被打下5架战机，在印马空战。那你现在来讲的话，加码到7架，我在想说过2天你再不接电话，川普会不会说你被打下9架？这种可能性是很高的。但是现在这个印度境内这一次来讲莫迪不接电话。”其实印度整个他们自己的这种领土里面所有老百姓已经掀起一股的反美的情绪已经上来了。我们看到他们有很多的动作，包括这个不买美国的商品，包括可口可乐他们就不买这个苹果手机，还有很多美国的麦当劳或这些开始拒绝不买，甚至于在街上我们看到焚烧川普的画像所以我认为说是这次来讲。这个莫迪他隔了7年之后，主动去大陆天津参加上合会议，是很重要一个指标，代表他已经开始认清楚美国来讲的话，对他是虚情假意的啦。一旦牵涉到利益来讲的话，那完全就是置之于不顾不顾情义。那莫迪开始会不会以他的个性，他本来就是两边讨好嘛，走平衡术嘛，他会向中国靠拢。
那我之前一直认为莫迪去参加93阅兵的几率大概只有10%，因为他们龙象心结，他不太可能去捧中国的场。但是现在来讲，搞不好全体的印度老百姓说：“哎，莫迪你就去，为了证明我们印度是主权独立的国家，我们总理要到哪里去就到哪里去，根本不受你美国的干扰。”会不会在这种状况下，反而把莫迪推上天安门，跟普京、莫迪还有马克宏一起去看阅兵？我觉得这个可能性现在已经，我个人预判啊，可能提升到80以上。80以上的几率。对，好，我们看完了印度，我们现在来关心南韩。南韩总统李在明此刻正在美国嘛，那他跑去了费城考察当地的韩企船厂韩国企业的船厂，也出席了美国的训练舰的命名仪式。李在明他就讲了，为了加强美国的海洋安全，重振美国的造船业啊，让美国的造船业再度伟大所以他们会做出贡献。那作为美国同盟国的总统，感到十分高兴所以你看到李在明也是极尽曲意承欢也要捧一下这个川普。那我们看到呢，李在明当然他不是塑胶做的，他一直不断想要平衡美国跟中国之间所以美韩的矛盾还在我们来看看《中国时报》的这一篇报道，他说，尽管李在明展现出非常灵活而且务实的外交身段，可是呢，仔细看看美韩峰会的内容还有很多执行面上的困难我有一些东西是答应了，可是具体的进程怎么样安排瞌睡的问题其实也没有完完全全明朗还有美韩军事分摊，还有驻军基地主权等等的问题更是棘手所以其实真的是有很多东西是一环扣一环，不是说我答应了就 OK 了。那另外我们看到呢，北韩也发话了，北韩直接骂李在明是伪君子这个北韩中央通讯社就直接讲说，这个李在明表现的仿佛他愿意恢复两韩关系，可是却暴露他是个对抗狂，还有伪君子。因为为什么他会特别这样讲？因为李在明有讲到说朝鲜半岛要非核化。那当然，我刚刚讲到李在明，他两边都想要中国跟美国他都想要，所以你看到中国观察这一篇来自于《星岛日报》，他就写李在明的既要又要他其实已经讲了，他说韩方不可能再走安美经济路线，而是要以华府马首是瞻。可是这个表态一出来，你不就得罪了中国吗？他其实要调整对中国大陆的政策，难度也很大所以中韩关系很难实质改善。可是他又想要中国市场，他又想跟中国大陆来交流，来做经贸，很难啦很难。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刚刚将军也提到了93大阅兵现在日本政府发函给各国说，不要去参加中国的93阅兵那他的理由是说，希望各国谨慎考虑，避免中国主导的历史在国际社会扩大传播。中国当然气炸了，他说我们是大国，是和平崛起我们致力发展和平所以中国的外交部已经向日方提出严肃的交涉要日方澄清。那讲到这个93大阅兵在即，我们看到呢，包括很多的 rehearsal 很多的武器在北京的街头其实都被很多军事迷捕捉到，或者是记者。那您看到这4张图，包括鹰击15、鹰击17、鹰击19跟鹰击20这4种新式的反舰飞弹据说外界认为是用来歼击美军的。那另外还有一个超级大杀器媒体说东风29、东风5C、巨浪3导弹有望亮相在这个93阅兵里头所以外界啦各国啦，还有包括军武迷都张大眼睛正在看。那另外呢，我们看到美国自己的军力自己的国防产业现在有什么样的变化呢？卢特尼克他是商务部部长嘛，他就说因为这个之前不是有入股这个 Intel 这个样子的一个建议吗？他说其实我们也应该入股国防产业，包括这个国防龙头洛克希德马丁他赚很多钱可是他大部分的收入都来自我们美国政府，所以呢基本上它就是美国政府的一个延伸部门卢特尼克就这样讲，他说所以我们入股它有什么不对吗而我们看到现在美国的国内有一些争议，包括我们看到川普他铁腕，他签署了行政命令要起诉焚烧国旗的人，而且他还说了一句话他说我不喜欢独裁者，我不是独裁者，我是个拥有丰富常识而且聪明的人有人把他解读说他喜欢
他暗示美国人喜欢独裁者。那另外呢，我们再来看看，包括洛杉矶还有包括一些边境城市，因为川普他上任他的政见就是这样讲嘛，他要对这个移民非法移民开出这个更严重的铁腕来做一些措施，所以你看到呢，包括边境巡逻队他打算扩大移民执法，像是芝加哥、巴尔的摩等城市呢，要部署国民兵，还有美国的边境巡逻队也要扩大在洛杉矶的移民执法行动所以搞得其实美国现在有一些国内情势蛮紧张的。而另外，我们看到纽约州州长就说，我们纽约不需要啊，你不要来如果有需要这一位州长叫霍楚，他说如果有需要这个国民兵，我们自己会派遣，不用你川普来派。来请教赖老师。我觉得李在明这一次到美国去访问气氛很融洽，结束了，但是后遗症很大我觉得未来韩国怎么跟美国交涉，这是一个很麻烦的事，而且是非常非常麻烦。为什么？因为川普是当了李在明的面不是他的命要了很多东西。第一个就是军费要增加，第二个就是美军的费用要增加，包括因为第一次的时候，他在第一任的时候，他就要求军费也包括了这个武器的租赁费用，所以他现在要求的是不只是美国的驻韩美军的薪水，你都要买单以外，还包括生活设施、娱乐设施，还有就是武器装备，你都要租，这个钱你要增加。你如果不同意的话，关税就来了。还有土地他要不同意，关税就来了。另外一个地方就是灵活战略，灵活战略就是美国如果跟中国或是跟俄罗斯打仗，那他用你的军事基地，你不能够反对。但是他一旦使用，你韩国就卷入任何一场战争，这个对韩国来讲影响很大。也就是说，假设美国跟俄罗斯打起来了，那他使用的是韩国的军事基地，俄罗斯就有权利攻击韩国的军事基地。如果他跟中国大陆打起来，大陆可以打击韩国的军事基地，因为他用的是韩国的军事基地，所以这个部分里面等于是韩国的未来的卷入战争不是由他所控制，由美国所控制，这个知识体大。另外还有一个部分里面就是3500亿，因为鲁特尼特今天又有讲了，他说我要把日本的5000亿、韩国的3000这个600亿，我都要把它成为一个基础建设基金，把这个钱用来作为美国的基础建设所使用，例如说老旧的铁路翻新，然后高速公路翻新，机场码头翻新，这个钱都是你韩国出。而且呢，如果我更新了以后，我获得的利润90%归美国所有，那这个钱你韩国没有说话的余地，是我在使用。那李在明他们当时在谈的时候，李在明都没有说不，也没有说要，只是或吸你或掉。可是对于川普来讲，我都提了，我都要，而且还有1000亿美元的这个液态天然气的购买，你要付另外100架这个波音，你要买。好，这些未来因为川普要求贝森特也好，卢特尼特也好，或者是他的任何一个部门3个月跟他回报一次他们的进度，所以等于是最后这些人就看你钱拨出来没有？为什么没有拨？没有拨关税。你这个美军的费用调了没？没调，关税土地你转让了没有？没有，关税。那你今天李在明未来你面对的美国是这样子，因为你没有搞定嘛。所以也就是说，大家在问的是联合声明有没有，书面的文件有没有，都没有的情形下，完全没搞定，你未来怎么办？对，蛮棘手的。好，我们赶快进一下广告。念都没进。好，我们来看看李在明他在美中之间到底要怎么平衡呢？来请教彬哥。看起来李在明这一次去，并没有达到他想要的一个成果。我想他本来是想借由这个机会拉近跟川普之间的关系，然后顺便看是不是能够再把韩国的关税其他经济这些东西，那个条件再放宽一点。结果没想到他本来准备了1500亿的大礼去，结果钱是送了，什么承诺都没有得到，最后连个联合声明都没有，就完全没有任何成果。那川普还跟他要了一大堆，甚至提出非常屈辱的，就是
要他直接把美军基地变成他的飞地。对啊，对啊，这个真的是很夸张哎。境外飞地。对，直接要人家割让领土，然后还要付钱。我觉得川普很敢，真的是，真的很敢。真的正常的领袖，如果你当面这样跟我讲，我觉得你是当面在羞辱我。翻脸。可是问题是，李在明也不敢真的翻脸。他又不是大使馆。是啊，对啊，你说大使对大使这样谈，也许还私下瞧。对，领袖对领袖这种没有事先讲好的东西，可以这样讲。我觉得真的是很离谱。而且他就是在接见李在明的时候，回答记者问题的时候讲说，我们国防部应该改成战争部。我觉得他完全不尊重李在明。对啊，这是非常糟糕的一个做法。那表示在他眼前，你韩国就是我小弟，我高兴叫你干嘛你就干嘛。所以李在明自己他也有所觉悟了，所以他也知道未来他们这种想要在中美之间求取和平的这种做法，恐怕是很困难的。所以他就要安美金中嘛，所以恐怕以后很难达到这个目标。而且我觉得在中美不断的竞争的关系之下，中国大陆对韩国的要求恐怕也会越来越多，也会要求他在很多事情上做出表态，所以这个对李在明来讲会很难过。但是我也必须说，未来恐怕也不是只有韩国、日本也好、台湾也好，这些夹在中美之间的这些地方，大概日子都会越来越难过，因为你随时随地都可能会面临到双方可能都要逼你表态。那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去做呢？那至于美国政府，我觉得我一直很严重的怀疑川普是不是真的把炒股票当作他上任的一个重大的目标？因为你看，他先是让美国政府去入股 Intel，Intel 其实根本不赚钱，在亏钱的。你这个时候去入股是干什么呢？然后你现在想要去入股洛克希德马丁，我一直觉得他们是不是觉得这些东西有让他们能够炒股票的机会？严重怀疑。对啊，因为不然的话，很少政府会干这种事情嘛，这很奇怪。而且美国过去没有这种惯例嘛，而且我都在怀疑美国的法律能够容许政府随便入股民间企业吗？好像是不行所以当然，川普是管他，就是什么东西都硬来，他都硬要跳脱了。像他最近又宣布一个，在华盛顿特区，他只要杀人的，我就直接判你死刑。这个人已经完全把自己当独裁者在干，所以我觉得美国人民如果再不遏死他，我看川普不要说第3任，搞不好他想要当美国皇帝都有可能。真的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好，请教将军怎么看即将到来的中国大陆93阅兵？我不知道日本在怕什么，人家中国办阅兵，你在那边叫大家不要去你到底在怕什么？你怕面对历史吗？对不对？你怕面对这个当初南京大屠杀的那段血腥的过往吗？那还是说你怕这个大陆解放军所展示的武器那我觉得这次阅兵里面中国所展示的这些武器，到目前我看到的，我相信一定会改变未来亚太的战略以及战争的格局。美国五角大虾，我看这几天晚上一定在那边忙着怎么样改变，因为之前我们都不知道，等到这次航空出事以后，我们发现真的是吓一跳我举几个例子跟大家讲。第一个，我们就拿相片上面这4款导弹都是这个对舰对舰的攻击导弹，就打航空母舰的了。那我大概很简单的跟各位介绍一下，你看美军怕不怕？鹰击15是一种什么导弹呢？它是一种隐身式的导弹，这是全世界第一款。我们知道有隐身式的战机它是隐身式的导弹，你根本就很难去拦截它第二个来讲的话，鹰击17顾名思义，它是超高音速的导弹那我觉得鹰击19，你看下面来讲，鹰击19，大家看下面那个发动机很明显的它是什么？它是高压冲燃发动机，也就是说它一定是超高音速的对舰攻击导弹。那这个鹰击20是这个远程的导弹所以说摆明了这些所谓鹰击就是对舰攻击，也就是对攻击航空母舰的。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国际政治专家赖岳强老师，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以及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另外是我们的退役少将厉正杰将军，各位观众大家好。
是，谢谢将军哦，赶来哦，风尘仆仆。那我们来看看呢，最近发生的一些国内国外的大小事，包括我们台湾的所谓暂时性关税，到底要暂时到什么时候啊？赖总统跟我们讲的呀，我们先来看看，包括大罢免、大失败之后，您熟悉的这些面孔，这些绿营的天王天后们，怎么一个一个群星陨落了呢？有些不见但，有一些点点都不讲话了，像是柯建铭现在被党内群起逼宫，另外吴思瑶、郭玉琴都辞党团的干部了，曹兴诚更绝了，他说我要搬离信义区，我不要看到徐巧芯史书华因为另案，他现在被判拘役。八炯跟闽南郎撕破脸，全民都在看这一出大戏。王一川现在也沉寂了不少。沈伯洋呢他现在发文人设跟过去都不太一样了，讲的一些比较生活的一些细节啦，或者一些比较温暖的一些语言呐包括他说其实我很温和，敌人要把我塑造成极端，因为他们需要我极端所以大家都误解他了。那另外呢，他在昨天发文是说他开邮电车去停车场的时候呢，遇到一些阻碍如何。可是观众朋友，其实过去我们媒体或者是很多朋友误会他了吗？因为你可能做了一些事情，让大家把极端跟您画上等号。包括您看到他母亲不幸去世的时候呢，他在灵堂的外头贴的这个贴文是拒绝蓝白碾香。这个告示的确我们在政坛这么久了，很少看到这样这个因为家里如果喜事丧事这种事情不会分党派啦，因为这是人情义理啦那另外还有一个例子，大家看一看，包括类似有恐吓因为你知道很多网友几乎有时候比较不理性，这个当然是不好的。可是呢，沈伯洋就网络上有人问他说，上次寄恐吓信给你的嫌犯，你有找到没有？因为一开始是沈伯洋先讲说有人恐吓他嘛，那网友就问，他就说你再问一次，我就告你所以像这些表现其实也是历历在目啦。那观众朋友，我们再来看看，包括大罢免、大失败之后呢，内阁有一些改组，小幅度的改组，哪一些人可以留下来，哪一些人必须走？网友就整理出来说，你在大罢免的时候没有积极演出的话，你可能就要请辞，你可能就要被请辞。包括这个数发部部长黄燕南经济部长郭智慧、卫福部长邱泰源。绿的秘书长民进党秘书长林右昌，因为他一开始有说他反对嘛，大家还记得吗？所以请辞下台。那有一些卖力演出的、配合演出的，留任再留任，包括卓荣泰，包括刘世芳，包括洪申翰，包括吕建德，包括团结十讲的这个卖力演出的这些方方面面的人物都留任所以我们看到，包括赖总统一直告诉我们说现在只是暂时性的啦，20%加 N 暂时性的啦，那到底要暂时多久？所以徐巧芯在立法院就问了到底已经快1个月了，你可以告诉我们吗？这个暂时是要暂时多久？而且很令人担忧的是美国贸易代表格里尔他已经表明了说税率基本上不会调整。那我们台湾是例外吗？可以告诉我们吧，拜托，因为有些人必须要做准备，产业农业渔业方方面面都需要做准备可是他不讲就不讲是保密到家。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吴子嘉董事长，他有爆料，他说其实我们的贸易代表记得吗？郑丽君不是率了很多人飞去美国吗？他说其实没有看到对方的贸易代表，也没有进行所谓面对面的谈判，而是在酒店里视讯这个酒店是饭店的意思不要误会，在饭店里视讯那行政院驳斥他说没有，都是在美方贸易代表署进行，因为在机场我们只能拍到郑丽君他下飞机，然后问他，我们没有拍到所谓谈判那样的画面，没拍到也没关系，因为保密嘛。那可不可以拍一些照片让大家知道你们有谈判有握手？你看看，包括日本他跟这个卢特尼克美国商务部部长谈完之后有。可能是谈判前谈判后我不知道，总之人家有公布照片，南韩也有公布照片，那能不能够贴一张合照让我们看一下李惠芝行政院的发言人说，媒体人讲这吴子嘉，他讲的不是事实外界勿继续传播错假消息。可是
观众朋友，媒体的责任应该是揭发事实。其实你只要拿出一张照片来，就不会有人继续怀疑你了。这应该是基于事实来说话。那另外，我们再来看看哦，台积电是不是受到美方的压力才过去投资的呢？过去赖总统在总统府还请来了魏哲嘉哦，两个人开记者会说没有来自美国的压力，还记得那个画面吗？哦，印象深刻吧？哦，现在我们看到卢特尼克爆料了，他自己爆料哦，没有人逼他哦。他说啊，他一上台啊，他第一时间就打电话给台积电董事长魏哲嘉，跟他讲说你台积电啊，你一定要提出更好的条件，让美国可以从这项补助中获利。这个补助是拜登时代的补助。随后呢，台积电就立刻去投资1000亿美元啊，加上之前的650亿美元，总共是1650亿美元。怎么会没有美国的压力呢？美国人自己都讲了大实话、大白话了哦。那我们看到国发会主委娄敬清就讲说，美国的晶片关税来了没关系啦，影响我们台湾有限呐，影响我们台积电有限呐，因为台积电已经进行直接投资了，所以真正直接到美国的半导体零组件只有1%冲击不大哦，这个都是报喜不报忧啦哦。那我们再来看看，包括这个有没有保密协定这件事情来好了。我们的政府、我们的赖总统、我们的这个郑丽君都说有保密协定，不能再问了，媒体不要问了。可是其他国家怎么都没有嘞？我们看到呢，其他国家包括日本啊，包括南韩呐，看起来也没有啊，都有在适时的时候对媒体做一些公布，让民众知道啊。你看像这个川普寸土不让15%关税未降，还有南韩承诺投资1500亿美元来减关税这个我们到底让了什么？我们丢出什么样的筹码？至少适时的要让我们知道吧。来，请教彬哥。我觉得现在当然赖清德看起来他的政府有在做一些改组，然后好像本来想要叫老柯扛下来，但老柯也是蛮硬的，就是反正我就不扛，我为了这个国会过半竭尽全力有什么错？反正他就是不要扛。那不扛，那谁来扛呢？现在大家也不讲话。那今天他们开中常会，看起来老柯至少这个会期他还是硬着头皮就盯到最后。那其实我们是蛮高兴的，对啊，我是一向来主张一家人整整齐齐，一个都不要跑，全部都留下来，这样子才能够最坚强的阵容继续迎接2026，对不对？这样对大家都好，对不对？所以我是觉得像这些人都可以留下来，明年继续啊，再搞社会运动啊，再搞公民团体运动啊，很好啊。反正台湾已经被你们搞得这么乱，也不差再乱下去了。我觉得就是这样的。那沈伯洋，我就觉得他很趣味就是他说我一点都不极端，我是很温和的人。一个人温不温和，跟他讲的话极不极端，根本是两回事吧。我可以用很温和的方式去讲很极端的话。这有什么好奇怪？难道你以为希特勒没事就是大吼大叫了吗？这个基本逻辑就不通了。然后他最近发了一大堆文，一下讲到他的母亲，一下讲到他的车子，一下讲到，那你不是要带领大家去检讨吗？要给民进党更多的建言吗？那你现在关心的好像不是这些，所以我觉得这些人有的时候我都不知道他们逻辑在什么地方。那没关系，他高兴就好，继续表现下去。我想他的不分区立委应该也不会动，所以就继续努力。那至于说这次内阁改组，大家很清楚的看到，这根本不叫什么内阁改组，根本也没什么改，因为卓荣泰都没换，基本上还换什么？没什么好换的那一些主战派一个一个都还在里头，那反而还加了更多的主战派进来。所以在我看来，赖清德只不过是调整阵容，继续跟在野党斗而已。在我看来就是这样。所以我已经之前就预言过了，2026年的年度关键字可能就是斗，大家就继续努力吧。那至于台美之间关税到底谈得如何，到底是不是暂时性关税？其实我跟大家讲，没有暂时性关税这种东西。对美方来讲，他已经公布了，台湾的关税就是20%加 N 啊，他已经公布了。现在是我们不服气，我们觉得这样不行，我们想要继续去跟人家交涉，我们想上诉。是，实际上也不止台湾这样，全世界各国都是这样，也是继续在积极跟美国谈。可是你看美国有因为这样改变什么吗？也没有，除了跟中国大陆他还没有谈妥之外，其他大部分就是这样敲定了。
你看李在明现在跑去跟美国，结果川普跟他谈了，见面很高兴，然后一直逼迫他要让更多的东西出来，他可没有说要给他关税调降，完全没有。所以你觉得会乐观吗？那至于吴子嘉董事长的爆料，当然我不知道他的爆料根据什么，据他说是财经媒体人告诉他的。那可是问题来了，要戳破这个谎言超简单的嘛，你就公布一张，我们没有要你开会的时候的照片，至少你跟美国的某些官员合照的照片，就可以证明你有跟他们见面嘛，不就结了吗？但是为什么没有？其实我老实说啦，虽然过去吴董的一些爆料，我也觉得有待商榷，但是他这次的爆料，我觉得还挺可能。为什么？因为毕竟郑丽君的身份是行政院副院长，所以恐怕美方是有一些保留，可能不会愿意跟他直接见面。所以我觉得要打破这个谎言真的很简单，你只要随便郑丽君跟卢特尼克，或跟贝森特，或跟任何人，美国的一个基本官员有在一起合照的照片就解决了嘛？就开会的某一个官员有合照握手，也许层级不一定要到非常高，中阶的官员就可以了嘛，就表示你有参与谈判嘛，不然的话你很难破除这个疑虑跟谣言。那台积电到底有没有受到压力去美国？我想世人都知道，当然有，因为台积电本来大家忘了吗？台积电本来根本不想去美国投资，好不好？他没事干嘛去？对啊，他一直在告诉你去美国成本太高，美猴。台积电大家还记得那个时候，台积电本来计划里根本就没有这些事。对啊，是美方一直不断的强力要求，我们才不得不去。那本来就已经不得不去了，你觉得台积电会欣然加码投资吗？我跟你讲，那叫求生欲望很强啊，你知道吗？因为被逼的没有办法，我只好欣然同意啊，不然怎么办呢？所以这个就是摆在眼前的现实，就是这样。美方就是不断的逼迫，而且你看哦，他连面子都不留给我们，也就是我根本不要配合你的说法，我告诉你讲什么就讲什么，反正你台湾就是要给我吞下去而已，你还能怎样？所以我们对于卢特尼克这些讲法，难道我们敢抗议吗？说你乱讲，不是真的。对啊，他就打脸赖清德。是啊。总统府应该发言啊！卢特尼克瞎掰乱讲话，你没有经过查证，假讯息，对，假讯息，你跟中共同路人，对不对？你跟老共联合起来故意散布假讯息，你为什么不敢讲？你平常不都这样吗？因为这就是事实嘛，你也不敢打美国爸爸的脸，就是这样。所以台湾在关税上、在投资上面临美国的重压，然后还有一个未爆弹，就是我们到底要对美国开放多少？到现在没有官员明讲。对啊，市场开放。对啊，因为这一开放，我们很多产业可能就应声倒地。那现在你一直拖，请问一下，到底什么时候才要把消息给我们？世界各国都已经开始了，台湾什么时候才能够知道真相？对，的确，这个未爆弹，其实很多农民、渔民都很担心。这次大罢免大失败之后，我们看到整个民进党内部里面，他们自己的内部确实诚如这个赖清德刚开始的国防，他的团结思想里面所讲的要借着这个罢免的行动打掉杂质那果然没错，我们看到这次内阁改组里面，确实有很多自己民进党里面的杂质被赖清德打掉了这次内阁改组不就正是这个把一些不是亲赖分子的这些阁员来讲的话，就因此被打掉了。我们都知道，一个政党之所以组织政党是有共同的理想，我们讲志同道合，因此党里面大家都互相称为同志。为什么称呼为同志呢？因为志同道合嘛。但是我们现在看到民进党这群人，尤其是在倡导这个大罢免的这些主导人员里面，我们看到的他不是有理想、有目标，跟以前的民进党。老一辈的，包括施明德啊，这些人在里面，包括吕秀莲啊等等，是完全不一样。他们纯粹就是一群为了权力跟利害结合在一起的。我们看到有人是要奉旨要饭，利用这机会争取补助款，不管很多演艺人员借着这个大罢免的理由来奉旨要饭。我们也看到很多魍魉我不愿称他们为网红，我称他们为魍魉这个为了蹭流量来这边这个参加这次大罢免，目的就是为了流量。那一旦大罢免大失败以后，我们看到的就是树倒猢狲散。那我认为沈伯洋目前可能他的黑熊包还没有卖够本，所以说他短期之内他绝对不会自动下台。我们觉得很讶异一件事情。如果说是这次民进党自己主导的这种大罢免，不管他是借口说是民团但是其实明眼人都应该知道，如果不是民进党在后面
这个策划的话，你光靠民团力量是不可能的。反而这个整个大罢免之后哈，所有的不分区立委啊，包括到沈伯洋，包括到柯建铭来讲，反而都不用下台。那之所以说我们讲到这个行政院副院长郑丽君到美国去谈判，是不是住在酒店里面啊？当然我们没有看到证据，我们不敢讲。但是我只问一件事情：你认为观众哈这个悠悠众口，大家会相信吴子嘉的话，还是会相信这个行政院副院长行政院发言人李惠智的话？其实我宁可相信这个吴子嘉所讲的话，因为我没有看到任何一个谈判有一个好的结果出来。是赖老师，美国对台湾的关税拉高了，这个对台湾的出口商企业的影响很大，对于这些企业的员工跟他的家属影响都很大。然后台湾对美国到底要不要课关税，还是说要把关税下降到0？那这个对台湾的产业影响很大。可能如果你农产品对美国的关税全面性开放，对台湾的整个农村农业的影响就很大。如果对其他的产业，那么关税也降到0，像汽车产业都降到0，那对台湾的汽车产业影响就很大。既然对全民的影响都这么大，对企业的影响这么大，当然你要由立法院来监督嘛。你怎么可能说不经过有立法院来监督？那你就不能够黑箱，你就必须要把台湾跟美国谈判出来的协议、贸易协议送到立法院经过审查嘛。这是天经地义你该做的事，这是你的本分。但是到今天为止，我们没有看到立法院每个立委都在问这个问题，甚至连民进党的立委也都在问这个问题。可是到今天为止，郑丽君也好，还有这个卓荣泰也好，就是不肯把美台的谈判的结果送过来。我觉得这个是不应该的。吴子嘉的怀疑是我们在这个节目中很多次的在问，你到底在美国跟谁见面，在什么地方见面，谈得怎么样？你至少拍一个照片给大家看。我们质疑了很久了，可是到今天为止没有给我们任何一个回复。所以吴子嘉就直接说，你根本就是没有，你根本就是在酒店视讯。如果你要证明吴子嘉说的是错的，你就把证据拿出来。如果你到今天为止你的证据都拿不出来，那就是证明吴子嘉没有说错，对，说的就是对的。因为这个是很简单容易证明的事。为什么你宁可让大家一直在怀疑，你就是不肯把证据拿出来？很明显的，我们高度的推断，根本你没有进入美国的代表署，见到这个最高贸易谈判代表。我们在强调，很有可能你连最高贸易谈判代表都没见到。如果是这样子的话，真的是我们这样飞来飞去，飞这么多次，然后到了美国只能待在酒店视讯，的确啦，那在台湾视讯就好了。对，在台湾视讯就好。也许他们是想飞过去，然后伺机，可是看起来也许没有机会，我不知道。总之呢，这个结果让大家蛮心寒的